家有喜事少不了我。加油！要汗一直汗，人生将在无意义。不如娘亲执意要女儿，大怒呛哦！要日娘亲执意要女儿做出选择，我只好以死明志。你当真？你当真？你若死，我必不独活。你大笨蛋啊！你的头上梳一根馒头，送到头就走。还是有金馒头，黑色的。黑糖，黑糖馒头。我必不独活。你现在挡什么挡啊？我来不及，谁叫你头也搞不定。我大哥，你这个找好姐姐，把头发理好。你别笑啊！你别笑！我忍住了。来一下，来一下。是世界上都没有女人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一定要她。娘，弱水三千，我此生只取这一瓢。这一瓢。你看，把剑掉下去。我也成全你。来，从下面先来。太监，好，你生，我生。啊，你是？他叫你先拿，他说你先。你生我生，你死我死，我活。没有，你死我死。结果对，你就把我先。我活。厉害。你死我死。老婆，对不起。弱水三千，我此生只取这一瓢。你咬文嚼字呀，阿贺啊，你要干干哦，好来，英国啊，这一马术啊，是，不是，你死。是这句吗？我这边要有几期开始讲说他头上有馒头，我真的不行。此汗的馒头。我一开始有忍住，但是开始抖了，我也受不了。觉得妈妈的无人就很气，假装听不懂台语就没事。你家有喜事少不了我。